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今天已经立冬了，气温也比较低了。本来冬燥伤肺，再加上寒冷的天气，很多人又开始咳嗽了。老人孩子那是最难受的，喉咙奇痒无比，尤其是孩子和老人，免疫力低下，虽然不是什么大病，但是很难好。有些人甚至咳上2-3个月，就连晚上睡觉也会从梦中咳醒，咳到满脸通红，气喘吁吁，太阳穴都震得疼，特别的难受。尤其是孩子和老人，看着的特别的心疼。今天就用雪梨教大家一个专家秘方，不用吃药，咳嗽就能好。为了家人少遭罪，赶紧收藏起来哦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这种雪花梨，我们在购买梨的时候一定要选择比较重的，因为这种水分比较充足。然后把它放入盆中，清洗梨的时候加入1勺食盐，把梨的表皮给它搓洗干净，这样可以起到杀菌消毒，还能去除表皮的农药残留。多清洗2遍，清洗干净后再用小刀把梨皮给它削下来。雪梨它不仅是一种美味的水果，鲜甜多汁，脆脆爽爽，特别受欢迎。它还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富含多种营养物质，包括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果胶、蛋白质等，对身体有很多的益处。尤其引人注目的就是它的润肺和止咳功效。梨的含水量很丰富，能够滋润我们的喉咙和肺部、呼吸道，缓解干咳、疼痛等症状。除了润肺止咳，雪梨还有清热降火的作用。在干燥的冬季，人们往往容易出现上火的情况，如咽喉炎、口腔溃疡，这些也会发得比较频繁。而适当的吃梨就能起到非常好的解热和清热作用，可以缓解不适的症状。梨皮削下来千万不要扔掉啦，我们再把梨肉给它削下来，切成像这样的大小块状就可以啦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准备5克左右的老陈皮。俗话说1两陈皮1两金，这句话足以证明陈皮的药用价值和保健功效。陈皮还是中药界的百搭小能手。本草纲目记载，陈皮苦，能泻能燥，性能散，温能和，其治百病。陈皮它是属于温性的，温能散寒，所以陈皮能够有效的去除痰液。如果喉咙总有痰连着，总是咳都咳不出来，那么适量的喝一些陈皮水，就能够快速去除痰液。陈皮可是中医界的宝贝，能燥湿化痰，就像给你的肺来个大扫除，能把那些黏糊糊的痰液给它清理掉。你咳嗽咳痰老不好，陈皮一出手，症状就能缓解一大半。而且它还能够理气健脾，脾胃好了，身体自然就有劲了，正气也足了，那些小病大病自然就绕道走啦。不仅于此，陈皮很多人都知道它有很好的养生方法，另外它还是我们厨房中的大帮手，除了可以煮水喝，还能够去腥增香，在烹饪中它也是一把好手。另外陈皮还带有香味，用它泡水喝能够提神防晕车，还能够醒酒。喝酒后喝上一杯陈皮水，不仅能养胃，还能够醒酒。陈皮的话，我们用清水稍微简单清洗一下表面的灰尘就可以咯。接下来我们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把表皮清洗干净，用刀把这些姜皮给它削下来。大家注意，我们前面用到的是梨，梨是属于比较寒凉的，而姜皮它是属于温性的，我们今天用到的只需要这个姜皮就可以啦。生姜这种食材我们做菜的时候经常会用到，
殊不知它也是一款重要的中药哦。生姜对于感冒和咳嗽，它也是一把好手，用它泡水喝，能够止汗、行水、消肿，还能够驱寒、解表、发汗。生姜中含有姜辣素和姜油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血液中胆固醇，减少动脉硬化，能够清除我们体内有害的自由基，延缓衰老，还能够刺激唾液和胃液分泌，也能刺激胃肠道蠕动，对感冒咳嗽能起到一定的治疗作用。但是建议大家在晚上最好就不要去吃姜了。有句话经常会这样听到，晚上吃生姜胜吃砒霜，因为晚上应该养阴，生姜宣发阳气，这样会违背人的自然养生。生姜可以增强和加快血液循环，促进食物消化和抗菌，在早晨吃的话，有利于身体健康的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碗，把梨皮和梨肉全部给它摆入碗中，再把清洗干净的陈皮和生姜皮也一起给它加进来。接下来我们加入1小勺的黑芝麻，注意黑芝麻一定要用生的。黑芝麻它的作用是很强大的，除了能够滋补肌肤，还有补肺气、止咳、化痰、平喘的作用哟。对于咳嗽和哮喘者来说，它是最好的食物选择。生病期间可以适当的吃一些黑芝麻，有助于改善病情。接下来加入适量的黄冰糖。中医的理论也认为，冰糖性平，味甘，归脾、肺经，能够补中益气和胃润肺。对于中气不足、口燥咽干等症状，它可是个得力小助手哦。现代医学也证明，冰糖能够缓解因感冒或支气管炎引发的咳嗽，降低呼吸道不舒适，保护我们的呼吸道健康。接下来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放入蒸锅中，扣盖，上气开始计时，蒸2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的黑芝麻蒸梨汤就煮好了，然后端出来，晾着温热的时候就可以喝啦，香香甜甜，非常的好喝。如果您正在咳嗽，连续喝这碗梨汤，喝上3天，咳嗽就好啦，嗓子、肺部也舒服啦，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